冬至大如年，人间小团圆。大威德祝您和家人冬至安康。大威德天天晨报，2025年12月21号周日，北岸空调问寒问暖。温哥华都会区的几个滑雪场终于在冬至这个周末再次决定开门营业，气温开始降低，加上一直断断续续的降雨，终于让北岸的山区开始迎来充足的降雪。北温的松基山和四翼莫山以及西温柏树岭3个本地滑雪场，在11月初随着威斯勒雪场的开放，曾经开了几天，但是太平洋大气河流带来暖湿空气和充沛的降雨，让这些本地雪场不得不延期，直到这个周末，创造了100年来最晚开放滑雪季的记录。温哥华都会区本拿比市出生的加拿大著名流行歌手迈克尔·布布雷本周出现在大温食物银行的派发现场，与支援工作人员一起为老年人发放食品包。大温哥华食物银行致力于邻里互助，确保社区内的每个人在生活艰难的时候都能感受到关怀和支持。温哥华市议会批准了一项禁止机动车红灯时在一些路口右转的动议，这些路口包括设有自行车道、有繁忙的人行横道以及行人和车流量大的区域，以提高道路安全。机动车右转时要避让侧面来的车辆，还要兼顾横穿的行人和自行车，很容易发生事故。据央视网报道，20日，中国首块 L3级自动驾驶专用正式号牌于 ID0001Z 在重庆诞生，由重庆市公安局交通管理总队正式授予长安汽车，标志着长安汽车在国内率先开启 L3级自动驾驶时代。长安 L3级自动驾驶系统已在重庆真实道路测试累计超过500万公里。北岸空调由 BCIT 专业培养认证的工程团队，专门针对供暖热泵、通风、除湿空调等系统提供完整解决方案，整体安装、调试、检修和服务，为您和家人度过一个暖意融融的舒适冬季保驾护航。今天就拨打电话2368637766预约免费上门评估吧。大威德天天晨报由大威德登山队社团和德国 PM 全效营养素 Niki 团队特别支持播出。